这次又要装一台预算比较没有限制的机子。最后箱体方案选了久违的贼船 iQ5000X， 主要考虑到这一代风格更好融入居家设计。整机视觉部分锁定了永不过时的黑金配色，就是主体背景哑光黑，搭配金色调光键。没有选择 iQ7000X， 主要考虑视觉的紧凑性，最终成品的反馈效果也符合预期。对我来说，装机的安装难度大概是这个顺序。而 RGB 主机方案麻烦的地方主要是灯控管理，还有线材的连接。如果追求视觉效果完美，甚至还要考虑灯光显色的一致性。所以我之前有说过 ，RGB 主机方案最好选择同一品牌，甚至是同一阶段的灯光产品。一方面可以尽量保证兼容性，另外灯光的显色也会比较一致，所以这次搭配箱体、水冷、风扇甚至内存，我都选择了贼船的全家桶。又一款缺点只有价格的产品，视觉效果已经领先其他同类产品，有类似于初代智能机跟 iPhone 的代差感，主要反馈在响应速度。iQ 用起来虽然麻烦，但无论是全套灯光颜色，还是屏幕的动画同步，几乎可以做到实时的调节反馈，而且屏幕效果也是目前最好的，特别是黑位表现，跟其他家拉开了明显差距，比较纯净，背光均匀不脏，动画视觉效果也好。信仰级的产品，哪怕是花别人的钱，我也不大舍得选。不过这次的机柱要求完美，所以就选了铂金统治者，而且考虑到内存、灯光、阵列效果，一次4条插满。不过铂金统治者也给这次的安装带来一个问题，就是灯光的兼容识别问题，要自己改下 BIOS 设置才能同步设置灯光。具体方式我写在屏幕上，可以截图参考。安装难度其实一般，除了塔式箱体的尺寸重量，对应的空间也比较宽裕。这套机子因为选了全掐动，机箱自带风扇灯光hub，然后走线槽设计也比较合理，所以我这套实际走线安装都比较便利。如果要做定制线，直接跟老板说常规塔式箱体的长度，基本就 OK。散热部分主要注意 CPU 选择一体水冷的话，要结合整机用途跟功耗配置，考虑下 CPU 冷排位置的安装位。这台机子或者同系列箱体让我重装的话，我估计会选择冷排前置，或者装在前面板的侧面，这样 CPU 散热表现会更好，比较不受高端独显影响。前面说了，如果是铂金统治者，可能要注意一下。其他设置就是用对应配件的控制软件设置下灯光即可。我这边也有色号供参考。原本锁定了 ROG 的 J6901，最后换成了 J690 Hero， 加上显卡也算是纯血 ROG 全家桶。虽然比 J6901 贵了小1000，但实际除了外观及用料 ，J690 Hero 还包括2个雷电口，加上附带的 N.2 扩展卡。对于有专业需求的用户来说，这些配置部分已经把差价打平，甚至有点性价比。因为雷电扩展卡并不便宜。另外，对于普通用户来说 ，ROG 或者华硕系的主板易用性部分也做得不错，比如默认就设置了解锁功耗。我这边搭配 i9-12900K 默认无超频只解锁功耗，满载大概235瓦左右。参照对比的性能数据，包含上一代的 i9-11900K 跟本代的 i5-12600K 方便参照。另外，在新处理器上市之前，12代 i9 的游戏性能也算是最强的。本来机组想一步到位，就是直接上3090台，不过考虑到407下半年极有可能更新，所以建议先上 RTX 3080 12G 过渡，毕竟在高端卡里面也算性价比比较高的。
最后呢，选了 ROG 的猛禽版，一方面是猛禽的颜值，另外一方面就是这个芯片系列，猛禽差价反倒会比其他系列少，所以就趁着618拿下。实际装机效果也比较适合，搭配的显卡支架是 ROG 最新的大力神显卡支架，也刚好挡住了有些人在意的底部 RO 区域比较空。实际性能表现，理论性能部分用于参照对比的是之前 RTX 3080 Ti 跟 RTX 3090的测试数据。测试结果你可以看一下3张卡差距有多小，这也是为什么这次考虑直接弄个3080的3G 就 OK。实际游戏测试部分，因为当时测试的显示器是小金刚，所以测试环境都是 2K 分辨率，竞技类游戏基本都是200加的帧数表现，而单机3A 游戏基本也都有100加的左右的表现。这次桌面搭配的显示器是来自于莫比乌斯的全新小金刚 EX2710Q， 它采用了2代 Nano IPS 面板，拥有 2K 分辨率及16赫兹的刷新率规格，科幻机械风格的外观设计尤为抓眼。EX2710Q 针对不同应用场景定制了丰富的色彩模式，比如它自带 FPS、RPG、赛车游戏模式，不同游戏偏好都能一键实现切换。另外，在一众小金刚级别显示器中，尤为突出的就是它内置的 Tremolo 2.1立体声音响，听感提升非常明显。GPU 会导致 CPU 升温明显，原因很简单，就是冷排位置，然后就是 RTX 3080 300多瓦的功耗。侧板有封闭与温差不大，说明整体风道效率是 OK 的，没有什么变化。特别在意的可以考虑冷排前置或者前测日，从而减少显卡对 CPU 的影响。当然，如果你配置还没有到顶配级别或者没有双满载场景，一般是不用担心这些的。这些测试只是为了看极限情况。下周真的就要更新垂直风道的那台湾，欢迎关注。